今天继续给大家544式轻引榴弹炮，同样是根据苏联武器仿制的，1分钟可以发射5发炮弹，最大射程可达11.8公里。在对越南自卫反击战中，这款544式榴弹炮是最让敌人头疼的武器之一。除了普通士兵，附近村里的民兵也要接受训练。画面中的女民兵在解放军的指导下，正在学习装填炮弹和射击。上午10点后，解放军有一段休息时间，可以看到大家正在下军棋、象棋以及塑料跳棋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这些游戏都是满满的童年回忆。而军官和士兵们也会打成一片，进行摔跤和推手之类的体育活动。眼前这个面相颇有喜感的是团参谋长，旁边长得像奥巴马的是副参谋长。这次正是得益于他们的配合和帮助，导演伊文斯才能在部队里顺利拍摄。到了中午，大家秩序井然地在食堂里排队打饭，菜则是全部装到一起，一桌一盆，一人一份。今天吃的有辣椒炒肉和小炒茄子，伙食还算不错。军官和士兵们吃的一样，并没有小灶独食这种特殊待遇，包括从服装上也很难看出他们的区别。因为自1965年取消军衔制度后，唯一的区别就只能看衣服口袋，军官的是4个，普通这样可以最大程度地保留口感和营养。而豆腐则是把泡好的黄豆放入到机器中磨碎，接着再用砂网把豆浆滤出来，将其加工成豆腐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部队里还会把废弃的猪油用来制作肥皂。对于今天的人来说，这看起来有点匪夷所思。其实肥皂之所以叫肥皂不叫瘦皂，就是因为它的主要成分是猪油。早在中国魏晋时期，宫廷内部就用猪胰脏加香料药材制作成豪华的肥皂来洗澡。到了明清时期，这种洗涤用品已经开始在民间普及。像父母那一辈杀猪的时候，也会把胰脏留下来，加上草木灰就可以制作成肥皂。所以他们住旅馆时会把赠送的肥皂带回家，这其实是延续了人类几百万年来对油脂珍惜的本能。除此之外，部队里还有轻工业。现在画面中看到的这个车间正在生产黄连素等医药用品。这里的工人大多都是军官的妻子，他每个月的工资是20块。其实丈夫的工资已经足够养家，他们之所以来这里工作，完全是为了不在家里吃闲饭。通过以上，我们可以看到当时的解放军部队几乎是自给自足，并做到了物尽其用，人尽其才。中午时分，军官们通过零分战役的沙盘模型来学习战术。负责教学的老战士曾亲自参加过这场战役，所以他的分析和思路都比较实际，并非是纸上谈兵。
学习完战术后，大家便前往到野外进行实战演习。接下来是近战训练，为了不伤及性命，士兵们都是带着护具，使用木棒来进行刺杀练习。同时，教官也以自己为例，给大家分析讲解近战刺杀的技巧。在这里，大家会发现，当时解放军的训练方法以及护具都有着浓浓的日本风格。这是因为在抗日战争期间，日军受武士道精神的影响，非常重视白刃战的训练，并将其称为冲剑术。练习时一般都是身穿全套护具，手拿木枪进行搏斗。为此，日本还专门设计了带加长刺刀的380步枪，目的就是为了更好地使用冲剑术。当年手持大刀的中国军队在近战中吃了不少亏，于是开始学着日本练习冲剑术，练习拼刺刀。这个传统练习项目后来就被一直保留下来。抗战胜利后，解放军缴获了大量的日军装备，于是便依葫芦画瓢制作了许多和日军相似的护具产品。所以70年代的解放军在近战刺杀方面，无论是护具还是技术，都是师承日本。这正是学敌之长，以克敌。除了军事训练外，解放军每个星期都会前去帮助附近的村民修大坝、建房子。由于没有大型的压路机和吊车，所以大家就使用传统的方法来夯地，食料呢也是通过人力一点一点往上抬。在解放军忙着帮村民挑河泥做肥料时，能看到小孩们正围在一起玩斗鸡游戏，旁边则有一位村民在理发。记得小时候奶奶就是用这种手动推剪给我理发，当时如果去集市上给老师傅理是2块钱一个，而现在给城里的托尼老师理是40块钱一个。除此之外，解放军还帮村民们挑水耕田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手扶拖拉机改装的耕田机，而老牛拖的这个是屈延犁，是唐代发明的耕田工具。在中国数千年的历史长河中，它精妙无比的设计大大的提高了生产效率和粮食产量，堪称农业时代的经典神器。而在解放军忙碌的身影中，我们也看到了什么叫人民子弟兵，什么叫军民鱼水一家亲。那么本期解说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有什么想法和看法，欢迎在屏幕下方留言讨论。